闭上眼睛，你把眼睛闭上。齐峰，你感觉到了吗？你为什么要找他？他说过他喜欢我，我还没有来得及告诉他我也喜欢他，我们俩就分开了。所以你想找到他，跟他说个清楚。不是，我只是想再见他一面，看他一眼。救命恩人。 你有什么心愿，我愿意为你效劳。那你呢？你有什么心愿？我的心愿就是希望，我只想你开开心心的。你可以平平安安的。祝你开心。这张万三同学，新年快乐，新的一年茁壮成长。你认识我？我们认识很久了。如果你觉得不够，我们可以重新认识。我叫林北星，射手座，学习一般，性格马马虎虎。 我知道你，你好，巨蟹座，是个跳级小天才，永远的年纪第一，笑起来很好看，认识你很高兴。先坐这儿好吗？男生我让你出来，不，你听话，听话，听我让你出来，张三，我有办法的，放心。张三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我已经说出很久了，张三，我喜欢你。 星河流转，为啥没啥喜欢你？也一直喜欢你。如果有机会，我多想和你重新回到那些遗憾的瞬间，但我可能依然连坐在你身边的机会也争取不到。更别说一起骑自行车，一起看一场乐队演出，一起看初雪，一起长成优秀的大人这些梦话。 原来每一条能让我回去的短信，都是你遗憾的瞬间。也许遗憾才是世间最长远的事情。张三，张三，大家，祝你18岁生日快乐！我想跟你一起去北京上大学。一个人多无聊啊！我陪你一起吧。晚上放学一起回家。明天早上记得等我一起坐公交车。我跟你一起。你应该会一起去大草原吧？我们不一起看初雪了吗？ 突然想起来，我之前好像许过愿，就是想要跟你一起看一场初雪。如果这次你去不了北京，没关系，你复读我陪你复读，去北京一起，不去北京也一起。和林北星一起，陪你一起。换你信不信？我相信你。张三，你能不能不要走啊？好，我都还没说呢。你知道吗？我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。不管你说什么。 我都相信你，明明和你有关的一切，我都记得那么清楚。那梦的结局是什么呢？如果我回到这个世界，就是为了让你放弃我，你会答应我？只要你还喜欢我，危险无时无刻的可能会降临在你身边。我希望这一次，你会讨厌我。 张万三，下雪了。你好好看路，别摔了，老回头干嘛？不懂。这海里的鱼呢，是顺着海浪游的，但是大海却在身后，所以要记得回头看，才能看到属于你自己的世界。张万三，我真的好想你。全世界在哪儿？在你身后啊。